我生了这孩子。来，来，擦把汗。 接生婆呢？去请了，还没回来。怎么还没到啊？大爷爷！大爷爷！接生婆呢？山那边全是鬼子。 我差点被他们发现，没回来。伯伯，你接生婆呢？好了，回来的路上遇见了鬼子，接生婆他掉头就跑了。你要紧吗？没事。啊，没事。啊！我听见钟声了，是不是鬼子来了？没，还没呢，这不还没来呢吗？ 他现在鬼子打过来了，李老大在村头敲了钟，大家都走了，一个接生婆也找不到。老天爷，保佑他们，母子平安，母子平安，母子平安。再吃口面。 一会儿有劲儿，啊，接生婆马上就来了。接生婆来不了了，妈，水烧好了吗？啊，帮我接生吧。啊，我哪会呀？我学过，我会，我会。妈，哎。哎 好，好，水，青年，你带上家里老的小的，赶紧的走，带上牌位。咱们这是去哪儿啊？去找小秋，我都安排好了。好。快去换盆水去。 再坚持一会儿。